大家好，我是头高。现在这个智能变频这个冰箱，不要以为我们这儿买回来家一插上电源，它就会正常工作。其实这个冰箱，这个冷藏冷冻这两个温控，这个温度要是出这个关机模式，你即使插上电源，它也不会正常工作。不像以往我们的这个冰箱，这个买回家插上电源，上面这个温度都是在这个上面调整这个2.3这个的之间，它就会正常这个工作。其实这个变频这个智能变频这个冰箱，我们必须要调温度，在这个外边上面调好之后才能正常工作。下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这个冰箱像这种显示那个0F 这种显示就输入这个关机模式，这个输入这个冷藏室关机模式。像这样的电插上1天2天它就不起作用，我必须把它温度调出来。这个冷藏室的温度我一般调到7至8度。怎样调这个温度？我们这个下面这个像锁的这个头标，我们把它长按3秒解锁。这样子解锁的时候，我们这边有一个温处，我们点一下。你看，我们把这个温处点一下，这个2个杆同时闪烁的时候，我们再点这个温度，点都加一道，你看，3、4、5、6、7，这个7度，我一般暂时调到这个7度，一般7至8度。调到之后，这个2个同时闪烁，下面一个确认，要确认2下，这样就调好了。它是2个杠同时闪烁的时候，按1次确认，要按2次确认，它就是温度调好了。要是它2个杆不是同时闪烁的时候，我们按这个确认就不起作用。这就是冷藏里边，我们要是调到这个冷冻里边，你看，再把这个温控温区按一下。还按一下，你看这个是零下16度，这样是输入打开模式，这样是正常的。要是我们调这边的连按温处连按2下，它就是冷冻。我们在温度加减都可以在这个上面调。等到2个杆同时闪烁的时候，下面一个确认，再点个确认，这样就显示好了。你看就是这样的。要是它是显示这个 0F， 它是这么是个关机模式，要显示这个度数，这个冷藏的是个0至7度，这个冷冻的是零下16度，这样就是正常的。我虽然不是专业，但是我用生活中的实际经验分享一些这个生活中的小常识，让大家同受益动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头哥的视频，请点赞加关注，谢谢。